儿臣参见父皇。何事找朕？儿臣调查多时，发现陆征明已回京师，而意图谋害陆征明的元凶。 你的老虎就这样放走了，不可惜吗？被困的猛虎也是会咬人的。小叔，你是怕被咬的人吗？ 可是冬月，他并没有责怪过你，还对你一往情深。你为何要对他弃之如敝履？冬月是谁啊？好，王熙，你果然够狠。我就算逼着自己铁石心肠，也学不到你半分。殿下过奖了。既然你选择恩断义绝。 那你从今往后就不要再骚扰冬月。殿下对此人念念不忘，想必是情有独钟。我岂有横刀夺爱之理呢？
倒是很好奇此人的风采。方西的话你都听到了？我有预知的能力。 冯熙说什么，其实我早已知晓，不用殿下特意问出来。事到如今，你还觉得冯熙是个好人吗？他是坏人，其实我心里早就清楚。当日所言，不过是我自己欺人罢了。这些话，我知道你听着难受。可痛一时好过痛一世，我不希望你对他还留有任何幻想。 多谢殿下体谅。你我之间一定要如此见外吗？我不善与人交际，除非是相处日久之人。如此说来，东岳你性情与我相近，或许我们正好可以给彼此一个相处的机会，把玉凤阁当做你的安身之处。为什么福远山会被抓去玉凤阁？ 三皇子是不是被左相利用去陷害冯熙？我必须一一查清楚。好，那就承蒙殿下照顾。回去吧。是。 初遇，女扮男装。风前月下，冬青花开。 是不是又想起了离你而去之人了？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？偶尔还是会想起他。冯熙，冬月，原来你叫冬月，你说过的那个曾经的恋人。 竟然是我！可为什么？我什么都记不起来了。前面便是你的房间了。为了让你住得习惯，我特意改成了规格的模样。看来你收留我是早有计划的。 要不然怎么说，御风阁的大门随时为你打开呢？只是此处，必与风府大意，也不知道是否会合你的心意。换一种布置，换一种心境。是，该换一换了。那你觉得？殿下。 知道了，你先退下吧。是，小人告退。殿下如果有事的话，就先去忙吧。好，那你先回房间。若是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吩咐下人。
你还真会挑时间见面啊。哦，老臣方圆参见殿下。即日求见有何要事？老臣有一事不明，想要请教。说。殿下是否忘了，如今你我可是坐在同一条船上？你觉得呢？我的意思是，既然彼此合作，那就要同舟共济，凡事有个商量啊。就像今天，殿下怎么擅作主张，把刺杀陆征明的事儿一股脑推到英利头上？你让我的人，你的人，啊？你的人是什么人？我，你的人，还有你。都是我的人。殿下息怒。你叫的我一声殿下，你就该记住，你是臣，我才是主。以后不要再跟我提什么商量合作，你对我没有商量，只有请示。你我之间也不是合作，只有臣服。因为我才是未来大印的君主。一个连君臣之礼都拎不清的人，就只有死路一条。微臣谨遵殿下教诲。起来。谢殿下。那你现在有什么需要请示的吗？啊，回禀殿下，如今陆远同已经离开京都，那么横在我们面前的最大障碍便只有冯熙了。对付冯熙的武器你不是已经准备好了吗？殿下的意思是，如果我现在打开这扇门，是不是会看到一个被你打得不似人形的囚犯？哎呀，殿下真是慧眼如炬呀。是是是是，此人乃是名家旧部，更与冯熙颇有渊源，他足以指证冯熙就是名家余孽。只是此人是相当的冥顽，我一时还无法让他开口。就算他不开口，我也能扳倒冯熙。早知道就留陆抗一命了，说不定还能问出些什么。英利组织形势狠辣，你看福远山会不会已经杀了他？对左翔没有好处。只是王锤，你觉得王锤出卖了福远山？他不是那样的人。那他，你别乱猜了。左翔若是手中有人，定会加以利用。眼下只能按兵不动，见机行事。帮我约一个人。
算我每天忘记你一次，我就每天记起你一次。从今天起，我每天都会爱你一遍。我看姑娘刚才改了戏文，便忍不住加了点戏。姑娘是否满意呢？我也是第一次观看此戏，对戏文并不熟悉，所以随便编了几句。你若是第一次看，便能随口对上，那还真是缘分。这戏文就像是为你我而写的，你就是自称朝露的月小姐，而我就是那个西公子。就像相爷说的，戏如人生，戏里戏外多的是巧合。你我都经历过升官四节，那可真不是一般的巧合。我对你说过的话也并非戏言，我想我们的故事不只是眼前这么简单。我们可以用他引冯熙上钩。冯熙定会来救傅远山，但他十分机警，恐怕不容易上钩。我倒是有一个法子，冯熙不信别人，却很信东岳。若能利用东岳，并能抓住冯熙，还能离间他们的感情。为君之计，也只能这样。但你记住，不可伤害冬雨。如此，我就去布置了。去吧。殿下，我是不是打搅到你们说话了？没有，冬月姑娘和殿下你们先聊，我先下去了。找我有事？啊，殿下，皮影戏班最近排了一出很精彩的皮影戏，不知殿下是否有兴趣？当然有兴趣，什么时候？那等我问好了皮影戏的时间，我再来约你。好。
我奉三皇子之命来见福远山。这是福远山的关押之处。你既然关心我，却又为何隐瞒身份呢？明天我约了三殿下看戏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帮你。昭露姑娘，福远山当然是我想要的，但不仅仅是我想要的。事事未必都能如了相爷的愿，既然你得到了你想得到的，便不要再来找我了。等等。难道我们所有的同甘共苦都是假的吗？是相思一场。怎么了殿下，是不好看吗？啊，没有，就是觉得这个酸腐书生跟我以前一样傻，总是瞻前顾后，犹犹豫豫，心爱的人就没了。你等等，我上去给你演一个。你？嗯，我要演一个不一样的书生。三生石上看，仙女万载。小玉嫣然，你我终究在梅园相见。不知道冯熙那边顺利吗？今日殿下不在，都给我精神点。是。小叔，门开了。月叔。您受苦了，我这就放您出去。小叔，我怎么觉得不对劲呢？管不了这么多了，今天一定要救出远叔。好了，殿下，你第一次唱，唱成这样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不相识，千愁万恨。怎么越唱越悲了？花果呀！怎么是你在唱戏？三殿下人呢？殿下给了我银子，让我帮他唱戏，说是讨您欢心。他什么时候走的？得有个小半盏茶的功夫。不好！放箭！
庞玉，是你设的局。没错，可惜你察觉得太迟了。还有，这次冬月做得很好。冬月，中年打雁，却被雁啄了眼。你一直利用冬月，到头来，却被冬月出卖，岂非很公平？你以为这样就能得到冬月的心吗？你以为我不会杀了你吗？你杀了我，就不会得到浩山的降书。相爷，千万不能告诉他。什么降书？当年明将军800里加急送给陛下的浩山降书，到了陛下手里却成了通敌卖国的信函。若是降书真的存在，那便是陛下听信谗言残害忠良的铁证。好一出天方夜谭。左相说的没错，你果然是明家余孽。明家不是余孽，明家是无辜的。通敌叛国证据确凿都叫无辜，那这天下还有不无辜之人吗？听闻三殿下是自幼丧母，是明贵妃抚养长大的，难道对明家一点感情都没有吗？难道真的相信明家通敌卖国吗？殿下，殿下慢点，慢点，殿下，来追我呀！慢点，那时我才三岁，很多事都记不得了。看来殿下并没有忘记明贵妃。如果殿下感兴趣，我带你去见见降书。你想用降书换活命的机会？我能否活命，等到殿下见到降书再行决断。相爷，三皇子与左相沆瀣一气，降书千万不要落在他们的手中啊！好，你带我去找降书。我有一个条件，道乐伤重，你把他给放了。降书，你不走，我也不走。道乐忠心护主，我不会杀这样的人。青霄，在。放了他。是。小叔，你去寻小叔，我就跟着你去寻小叔。你去阎王殿，我就跟着你去阎王殿，好不好？去找那个死要钱的，他医术高明，会治好你的。这边的事情不用你操心。你来带路。好。
停。此处便是我与福远山藏书的位置。这里。但是具体是哪个石头底下，哪棵树底下，我就不知道了，还得问他。青霄姑娘，可否让我与他说几句？冯熙，你又要耍什么花招？哎，殿下对我成见太深了。你诡计多端，我自然放心不下。那我们就这样耗着，等他开口说话就好。青霄，让他们说话。事已至此，你不如说了吧。日后要打要骂，都随你。可现在，只有降书才能保住你我二人的性命啊！我宁可死，都不会把降书交出去。你个贪生怕死的小人，我要替明家清理门户！到了地下，再为你的名家做事了。冯熙，你杀了傅远山，如何才能找到降书？他是名家余孽，我杀他自然天经地义。至于这降书，根本就没有什么降书，我到哪儿给你变去？你竟然在我眼皮子底下诡计多端，还杀人灭口！王爷说的没错，你果然就是包藏祸心的名家余孽。什么名家余孽？我冯熙堂堂右相，无凭无据，你们敢杀我吗？出去。